直播版8月12日讯，图片报消息，前德国国脚埃芬伯格最近接受了星期日图片报的采访。据报道，这位前拜仁球星将会在下周日开始以足球专家的身份参加 Sport 1最著名的一档足球圆桌会议节目。而在采访中，埃芬伯格就德国足坛近期发生的一些事情表达了自己的看法。以下是相关问答，你会在节目上周而复始的谈论拜仁如何获得下个冠军吗？很显然，拜仁会统治德甲，或许与第二名的差距不会像过去几年那么大。无论如何，我自发的参加节目，这必然会引起一些争论。你认为拜仁卖掉博阿滕是正确的吗？我预计博阿滕会去巴黎，俱乐部没有表现出想留下他的态度。就我个人而言，我无法理解拜仁为什么要放弃这样一位出色而又经验丰富的球员，这里面肯定没有竞技方面的原因。尽管博阿滕有一些伤病困扰，但对我而言，他是德甲最好的球员之一。如果我是他的顾问，我会建议他去巴黎，他在那里会受到欢迎，而且有机会赢得欧冠。在莱万几次表达离队意愿后，拜仁该卖掉他吗？绝不，除非一个球员极度渴望离开，那么你应该放他走。否则这位球员会受到侮辱，而且他无法与俱乐部齐心协力的赢得欧冠冠军。这就是我上赛季末对莱万的印象，让一位对俱乐部心存不满的球员进入新赛季阵容是有很大风险的。科瓦奇的教练工作也是你所可望的吗？不，我从来没有想过去成为拜仁的教练。我为科瓦奇祈祷祝福，他具备顶尖的战术能力。上赛季他带领法兰克福在德国杯决赛中击败了拜仁，取得了巨大的成就。此前他在克罗地亚国家队也和那些超级巨星们打过交道，那些说执教拜仁对他而言还太早的人都不了解科瓦奇。但目前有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拜仁的主教练在转会方面有多少决定权。这是因为赫内斯和鲁梅尼格控制着俱乐部，那他们两人都是阿尔法动物野心勃勃的头领，为了成功他们有清晰的规划，他们也清楚需要齐心协力来领导俱乐部重新夺得欧冠冠军。联赛和杯赛反复的得到，但欧冠一直是个目标。赫内斯和鲁梅尼格自从2013年拜仁夺得欧冠后，至今一直忍受煎熬，他们觉得球队与欧洲之巅的距离越来越远。德甲的竞技水平出现问题了吗？毫无疑问是的。如果拜仁在冬歇期前后就确保了联赛冠军，那他们就不会再去过多注意联赛，这对于球队自身是非常致命的。他们不再需要为了联赛冠军日复一日的打拼，这也导致他们在欧冠淘汰赛阶段总是难以保持紧张感。然而拜仁是德甲在国际上唯一一支领先的顶级球队，尽管他们最后一步总是跨不出去。更糟糕的是德甲俱乐部在欧洲赛场的表现，这是一种控诉。首先，每家俱乐部都想进欧战，然而他们进去后就被淘汰，而淘汰他们的俱乐部有些我甚至叫不出名字。接着他们又说，好吧，我们还是把精力放在德甲联赛中吧。我完全无法理解这种说法。我们来谈谈德国在俄罗斯世界杯的灾难表现。起初在谈论埃尔多安与厄齐尔还有京多安的合照时就很艰难。世界杯前我就说过，希望勒夫不要在意那些在他耳边环绕的话题，但事实证明那些流言还是影响到球队了。但那不是唯一的原因吧？不是，问题太多了。此外还有诺伊尔和对世界杯所在地的适应问题，我们低估了小组赛，而且面对困难我们也没有去战斗，我们的队员好像看客一样没有在比赛中投入，我们只是本次世界杯的观光者。这种踢法100年前赢不了，今天赢不了，50年后还是赢不了，这关乎到激情和足球哲学。勒夫需要改变他的足球理念吗？这需要反思，他必须考虑这一点。仅仅控制皮球毫无意义，无论是国家队还是青年队都要认清这一点。事实上
克罗地亚好像才穿着德国队的球衣，他们踢出了德国足球的优点。我认为我们在其他国家面前的尊严正在下降。如果你是教练，你会带厄齐尔吗？不会，因为他与埃尔多安的合影吗？因为关于此事的讨论永不停止，太多麻烦因此而产生。换句话来说，我完全理解厄齐尔退出国家队的决定，因为我也会建议他这么去做。足球对于球员们而言应该是一种乐趣，但厄齐尔在国家队可能不会感受到快乐了。我很好奇京多安在下次国家队比赛中会受到什么样的对待。德国人就喜欢把球星们从天堂推往地狱。